去年这个养芋我种了200多亩地，因为去年这个养芋嘛特别适合朝鲜生产种植，它产量又稳定，品质又好，所以在去年的200多亩的基础上，今年种了500多亩地。今年这个目前情况是产量比较好，这个效益也比较好。近几年呢，我们加大这个新品种的引进和这个农业技术推广，同时呢，对我们马铃薯种植户加大这个科技的这个培训力度，确实增加了我们老百姓的这个收入的同时呢，而且还提高了我们特色作物的这个抗灾和减灾能力。